大家好，我是不懂作战只说电影的唐司令，今天给大家介绍一部爆笑丧尸片《僵尸乐园》。故事开始，我们的男主呢是一个游戏宅，每天就是宅在家里打打游戏，浑然不知外面的世界。这天，邻居家的小燕妹突然闯入男主家中，说她刚被人咬了，求男主安慰抱一抱。就这样，两人抱着睡到天亮，而整晚男主竟然什么也没做，活该你单身知道吗？这么好的机会都不好好把握一下。第二天一早，小燕妹像变了个人似的狂咬男主。没错，她昨晚被丧尸咬了，现在成了丧尸。好在男主身手灵敏啊，及时制止了丧尸小燕妹。其实就在男主宅家里玩游戏的这段时间，美国丧尸病毒爆发，早已成为丧尸之国，放眼望去全是丧尸。好在男主宅家里躲过一劫啊。毫无疑问，男主不能继续宅下去了，必须找新的出路。经过一番考虑后，男主决定投奔自己的父母，毕竟现在病毒肆虐，也只有自己的父母靠得住了。路上呢，男主碰到了硬汉哥，在确定不是丧尸后，男主敞开心扉，决定结伴同行。这硬汉哥果然是神力派，杀起丧尸来毫不手软，跟着他似乎很安全。可没想到，这外表硬朗的身体里面藏着一颗童心。原来硬汉哥超级喜欢吃小朋友们最爱的奶油蛋糕，与其说在逃命，还不如说一直在找蛋糕。这天，硬汉哥发现一辆运蛋糕的货车，决定拉男主去查看车里面有没有蛋糕。可没想到，男主竟然做起了广播体操。预备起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二二三四五六七八。一番热身后，男主来到货车旁，发现货车里面根本就没有硬汉哥想要的蛋糕。硬汉哥呢，肯定是不会死心的。这不，驱车来到大型超市，又找起了蛋糕，可这一次依旧是扑了个空，而且还被两个小丫头骗子骗走了汽车枪支，只差没脱裤子，这让男主羞愧不已。咦，这不就是刚获奥斯卡影后的石头姐吗？难怪我说这么眼熟。回到故事，原来石头姐是职业骗子，一路坑蒙拐骗，让很多男人都拜倒在她的石榴裙下。这次只不过是故技重施而已。男主呢，运气也不算太差，虽被骗走一辆小破车，但马上就找了辆越野车，而且车里还有打怪升级必备的枪支弹药。在清点好物品后，男主与硬汉哥再次上路。有句话说得好，不是冤家不聚头。他们再次碰到了石头姐姐妹花，可硬汉哥空有一身肌肉，比不上石头姐满身套路，再次被石头姐套路了。这次石头姐没有丢下男主，渐渐的大家也敞开心扉成了朋友。隔天大家来到好莱坞，原来这里早已一片狼藉，丧尸电影在硬汉哥的提议下驱车来到奥斯卡影帝比尔的家。比尔化妆成丧尸来吓唬男主，却被男主一枪打死。不作死就不会死，没事装丧尸，被杀也不冤。在处理好比尔尸体后，大家又高兴地玩了起来，完全没有因为比尔的死影响到大家的心情嘛。隔天一早，石头姐答应陪妹妹去游乐园玩耍，与男主不辞而别。男主显然已经爱上石头姐了，不能自拔，于是男主拉上硬汉哥去找石头姐。石头姐那边也不太平，为了启动游乐场，她打开了电源，电源成功地把方圆几公里的丧尸吸引了过来。果然是好方法，有这么多丧尸一起玩就不孤单了嘛。为求自保，石头姐将自己困在空中，而丧尸也越来越多，眼看马上要沦陷之时，男主闪亮登场，来了个英雄救美，最后成功的得到石头姐的热吻。而硬汉哥呢，也终于品尝到了期待已久的奶油蛋糕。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。这是一部适合大家茶余饭后观看的搞笑电影，虽然是丧尸片，但并不恐怖，反倒还笑点十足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一个道理，宅在家里最安全，即使丧尸爆发也能幸免于难。更多精彩内容欢迎关注微信公众号唐司令说电影，我们下期见。第二套全国中学生广播体操，时代在召唤。